今日我为大家讲解一下点样用 iPhone 或者 iPad 下载我哋个 app Poems HK。首先，我哋喺 iPhone 或者 iPad 入面揾 App Store， 揿搜寻，打 Poems HK， 揀翻 Poems HK 就可以揿安装嚟下载。下載完之後，你會見到 Poems HK 的 P 字 icon， 按一下就會去到登入畫面。入到登入畫面，在空格入面輸入你在輝利士網上交易平台 Poems 的帳戶號碼和密碼。請留意，密碼是有大細階之分的。如果你是新客戶，就要在網上交易平台啟動戶口先。打完账户号码和密码，按登入，会有个免责声明，按接受。这个时候会有个温馨提示，按确定之后就会去到操作界面。如有任何问题，欢迎致电22776661ATS 電子交易部，或電郵至 ats@philip.com.hk。